跟这颗。这一颗这个螺丝我们将它取出来。这个孔位里面有颗螺丝。这个是飞沫泵的供电线，我们将它拆掉。这个是静电线，我们将它拆掉。这里有一颗固定螺丝，我们将它取出来。现在螺丝我们拆除完毕了，我们将沫泵取出来。Now I will show you how to install. OK， 现在拿到新的沫泵，我们这里注意看，这里看结构，这里会有2个孔位，1、2，分别是对应的这里面2个孔位，一定要孔位对准再锁螺丝。现在我来根据螺丝孔位给它放进去对准。OK， 来到这里 ，OK， 根据螺丝孔位卡进去。OK， 现在已经完全卡进去了。注意看，它里面是没有缝隙的。你看这里有一个前一后。现在我们将螺丝稍微紧一下，不要拧那么紧。OK， 现在我们来上另外一颗根据之前的螺丝孔位放进去就好了。都是一样的，先不要拧那么紧。OK。2个螺丝稍微固定一下了之后呢，我们来到这里一定要观察这里孔位有没有对准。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已经柱子是对准的状态，我们再把螺丝拧紧。这个沫泵的安装的精髓就在这里，这2个塑料柱子一定要对准孔位，否则安装是无效的，会导致飞沫泵漏气或者说过不了质检等等之类的情况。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步骤，我们现在再将另外一颗拧紧就可以了将沫泵固定的2颗螺丝拧紧。如果你那边有扎带的话，就用扎带绑一下；如果没有的话，就不用绑也可以。这个卡扣对准。